冰箱有保固，但是这个边条没有保固。你有没有看到这个边条烂成这样？为什么烂成这样？因为老鼠会去咬边条，这就是老鼠咬的。那我们现在进行更换新的，我们去收的时候有跟客人说，像这种边条坏掉，我们到现场一定会扣钱的，收的费用会降低。那今天你跟我买冰箱的时候，如果在保固内出现这个问题，我们去评断到底是老鼠咬的，还是我们出去就有问题。只要是我们的问题，我们一定会帮你负责到底，帮你换新的，不用钱啊。如果是老鼠咬的话，这样一条换起来大概要到2500到3000中间。到餐饮设备欢迎跟我们购买，谢谢。